全地要敬拜你，歌頌你，要歌頌你的名。萬民啊，你們當稱頌我們的神，使人得聽讚美他的聲音。神啊，你曾試驗我們，熬煉我們，如熬煉銀子一樣。你使我們進入網羅，把重擔放在我們的身上。你使人坐居砸我們的頭。我們經過水火，你卻使我們到豐富之地。我要用燔祭進你的殿，向你還我的願，就是在急難時，我嘴唇所發的，口中所許的。這是上主的話。全地都當稱頌上帝，高聲宣揚讚美你，因你是黑色心保護，使我腳步穩妥。主啊，你曾試驗我們，如火熬煉銀子，始終令我們進你家，我今向你還願。